蒙古族生在大草原，天生擅长骑马射箭。蒙古人生来就喝牛奶吃羊肉，使得他们膀大腰圆，浑身是劲。这得天独厚的先天条件，为后来攻打宋朝和对外扩张做好了铺垫。因为有着身体和骑射技术的优势，在成吉思汗奠定元朝基础后，又有着平民族之力统治世界的雄心，随即动身向西方进行扩张，一路破关斩将，诸多国家都败在蒙古族的脚下，将当地俘虏掳掠来充当自己军队，一直攻打到东欧。因为外族充兵人数远远超过蒙古人人数，使得蒙古族所带领的队伍难免会有种种问题，再加上后援部队跟不上，对此蒙古族攻打到法国就停止了脚步。而那时蒙古族造就的辉煌战绩，在欧洲人看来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在巴黎芝麻修在撰写的史书中写道，他们像蝗虫一般撒在大地上，他们给东部带来了数不尽的灾难，用弓箭肆虐地毁坏这里的一切。而三喷泉天主教的阿尔贝里克留下对蒙古人的描述是这样，他们脖子短而粗，头发样式怪异，身材宽大，胳膊长腿短，力气大得惊人。可见在蒙古族在给蒙古帝国带来辉煌的同时，也是给西亚及东欧留下了种种灾难。